比我早两天，他那干女儿比我早两天生的。然后我生的时候嘛，就是小孩的爷爷奶奶，然后小孩他爸爸都一起跟着我一起到我们镇上那个医院里面去生嘛。然后生出来以后抱出来的时候，医生说是个女儿嘛。然后小孩他奶奶、爷爷奶奶还有小孩他爸爸，他们掉头就走了嘛。这个还是那个护士跟我说的，他们就走了。从那以后，小孩他爸爸就很少回来了，一个月就回来一两天。回来就是问我要这个东西，我要没有就得遭殃。然后从那以后嘛，小孩的爷爷奶奶家里的事情也不干了，但是他们经常会去帮他的干女儿干。所以我跟小孩他爸爸分开了以后嘛，小孩的姑姑吧，也叫姑姑吧，因为是干女儿嘛，就是姑姑嘛，就给小孩的爸爸介绍了一个县城里面的有车子有房子，但是那个女的就是不能生小孩嘛。刚开始的时候小孩的爷爷奶奶嘛都很开心，因为想着县城里面嘛有车子有房子，他们那个时候都把东西都给收拾好了，都打算跟着小孩的爸爸一起就是去做上门女婿嘛，因为人家是要招上门女婿嘛，在县城里面是有车子有房子，所以他们就想招个上门女婿。小孩的爷爷奶奶很高兴嘛，就想着终于可以不用在农村了，可以到城市里面去生活去了。结果后面就是那个女的不知道听村里面谁说小孩的爸爸就是怎么就是喜欢打牌，然后怎么样嘛，然后那个人家就不跟他在一起了。所以现在他们就是要我跟小孩的爸爸复合。你们在这里等我姐吗？阿姨们，我到这边去炒菜。我不跟小孩他爸爸复合嘛，然后小孩的爷爷就叫我小心一点，他说。少了，姐姐们阿姨们，我再切两个辣椒吧。我感觉辣椒太少了，我再切两个辣椒。姐姐们阿姨们，那个辣椒太少了。你们等我一下，姐姐们阿姨们，等我一下啊。我洗个辣椒，姐姐们阿姨们，你们等我一下啊。我再切两个辣椒进去，感觉辣椒太少了，再切两个辣椒进去。所以就是他们现在就是每天都来找我嘛，要让我跟小孩的爸爸复合嘛。那个时候我生我女儿的时候嘛，不是只坐了4天的月子嘛，我那个小孩他奶奶嘛就说，如果说我跟小孩他爸爸复合了，就让我再坐30天的月子，他说。但是姐们阿姨们，我女儿都已经4岁了，再坐30天的月子有什么用吗？你们说对不对？姐姐们阿姨们，等我啊，姐们阿姨们。你们说有没有道理？姐们阿姨们，像小孩，我女儿都已经快4岁了，我再坐30天的月子有什么用吗？你们说对不对？不要待在这种家庭了，我跟小孩他爸爸已经分开了，的。
孩的爷爷奶奶，要让我们小孩的爸爸活好，然后还有小孩的那一个姑姑嘛，也要我跟小孩爸爸和好。那个时候小孩的姑姑给小孩的爸爸介绍了那个女的，那个时候他就叫我不要去打扰小孩的爸爸嘛，然后现在又要我跟小孩的爸爸复合。前段时间的时候，小孩的姑姑给小孩的爸爸介绍了一个城里的嘛，就叫我不要去打扰小孩的爸爸嘛，现在又要我跟小孩的爸爸复合。小孩的姑姑他是这么说的嘛，他说为了小孩子嘛，他说小孩子也那个嘛，他说让我为了小孩子也要复合嘛。你们等我一下，姐们阿姨们，我拿勺子来洗一下锅子啊。等我一下，姐们阿姨们，我在挖水洗锅子。小孩的姑姑嘛，小孩的姑姑昨天给我打电话。跟我说他们家的那个小孩嘛要办生日酒，叫我过去。我不知道现在怎么搞，姐姐们阿姨们。小孩的姑姑说他小孩子要办生日酒，要叫我去。他说如果我不去的话，就叫我随礼，他说叫我把礼带给别人。小孩的那个姑姑他说那个时候小孩爸爸跟我结婚的时候嘛，他说他们也随了礼的，他说叫我把那个礼嘛要随回去。但是你们知道吗，姐姐们阿姨们，小孩他姑姑他们那个时候，我跟小孩他爸爸结婚的时候，那个礼嘛我一毛都没有见到过，一直都是在小孩的爷爷奶奶手上，我都没有见到过，你们知道吗，姐们阿姨们。现在他跟我说，那个时候我跟小孩他爸爸结婚的时候，他随了礼的，叫我如果说人不去的话，要叫我把礼带去。就是的，你不给不去，也不要带礼去，一分也不要去，千万不能给。好，那我等会给他打个电话，我就说我不去，姐姐们阿姨们。小孩他姑姑说让我想清楚了以后给他打电话，他说我要是去的话，他说到时候就给我留晚饭吃了。他说如果说我去，到时候就给我留晚饭吃了。他说我不去的话，他说就把礼钱带去。他说如果说我不给啊，我把火烧一下，姐们阿姨们。不去不用打电话，不用打电话是吗，姐们阿姨们。我还想着我给他打个电话跟他说一声我不去嘛，因为我怕到时候他又要来我家里闹。小孩那个姑姑跟小孩的奶奶是一样的，她都很喜欢，就是一点就是喜欢去别人家里面闹的。
也不吃他的饭，不理他。好，行，姐姐们、阿姨们，那我听你们的。那我听你们的。你给他爸说，他女儿让他把你送回去。好，没有关系了。好好，行。那我听你们的，姐姐们、阿姨们，我听你们的。那我不给他打电话，就不理他嘛，不管他就是。不管他怎么样嘛，然后我都不理他就行了，对不对？他来你家里，你就去找村长。好，那他来我家里，我就去找村长。到时候，因为小孩的那个小孩的姑姑嘛，她是嫁在隔壁村。小孩的姑姑是嫁在隔壁村，走路没多远，走路就半个小时。我先炒个旱菜，姐姐们、阿姨们，我先炒个旱菜啊。红色的嘛，所以我女儿特别喜欢吃这个旱菜。盖一下锅盖，我去拿个碟子，姐姐们、阿姨们。其实小孩的那个，我跟你们说，姐姐们、阿姨们，我偷偷跟你们说，其实小孩的爷爷奶奶他们很怕丢人，他们很要面子嘛，所以的话每一次我直播他们就不敢来吵，不敢来闹，因为我在直播嘛，我因为我在直播的话，他知道嘛，他知道我这里有很多人嘛，有你们嘛，他就不敢来吵，不敢来闹，因为我公公婆他们喜欢去经常去打牌嘛，打牌的话他们就会村里面嘛，有很多人都就是，就别说村里了，就这镇上都有很多人认识他们嘛，所以他们就有点害怕，你们知道不，他们就是有点害怕直播，有点害怕我直播，我直播的话他们想着到时候他们的亲戚看到了怎么样嘛。鸡不放大蒜，你放大蒜，我放了大蒜，姐们、阿姨们，看我炒的这个鸡，我放了大蒜，鸡肉放了大蒜的，姐姐们、阿姨们，哎呦，这旱菜应该差不多了，这旱菜可以出锅了。你们那边叫这个旱菜叫什么呀，姐姐们、阿姨们？这个菜你们那边叫什么？我们这边叫做旱菜，水煮旱菜。我放点水。开始的时候嘛，小孩的爷爷奶奶对我挺好的，因为觉得我一个贵州的嘛，嫁给他儿子这么远，刚开始的时候对我挺好的，就是后面嘛。因为他们对我挺好的，然后小孩的那个他们的干女儿嘛，就小孩的姑姑嘛，就不高兴了嘛，就不高兴，就是又吵又闹的嘛，后面
我不知道是那个小孩的那个姑姑跟他们说了什么嘛。后面我又生了一个女儿嘛，所以从那个时候开始，小孩的爷爷奶奶嘛，他们就不喜欢我了，就经常说我没用嘛。因为那个时候我生我女儿的时候嘛，小孩的那个姑姑她是生了一个儿子，她第一个是个女儿嘛，第二个是个儿子嘛，所以那个时候刚好的话，我生我女儿的时候，她比我早两天生嘛，她生了一个儿子。那个时候我婆婆每天带着鸡蛋，每天带着鸡，然后去看她那个干女儿。我跟她是一起，差不多一起生的嘛，就相差两天。我坐月子的时候，你们知道我吃的是什么吗？姐姐们、阿姨们，说出来都怕你们笑话我。你们知道我坐月子吃什么吗？我不知道你们那边坐月子是吃什么的，姐姐们、阿姨们。我不知道你们那边坐月子是吃什么的，姐姐们、阿姨们。我坐月子的时候，我跟你们说，我婆婆，我吃了10个南瓜，然后我婆婆还说我吃太多南瓜了。她说我吃了这么多的南瓜，猪都没有的吃了。她说猪吃了，过年还可以卖钱。她说我吃了，连个儿子都生不出来。她就经常会这么说我嘛。好，吃饭了，姐们、阿姨们。他就经常喜欢这么说我，所以我那个时候我吃了10个南瓜，但是他每天我想吃点鸡蛋嘛，因为我还是想吃点鸡蛋，因为特别容易饿。我那个时候生完我女儿了以后嘛，要喂奶嘛，就特别容易饿，一下子又饿了嘛，我就想吃点有水的东西嘛，想吃点那个鸡蛋之类的。然后我婆婆他就说嘛，他就把那个鸡全部都捉去给他那个干女儿吃了，鸡蛋也是一样，他都把鸡蛋拿去给他那个干女儿吃去了的。所以我坐月子的时候，你们知道吗？我就吃了10个南瓜。在后面的话，他那个干女儿的月子做完了，月子做完了，我那个公公婆婆他们就回来了嘛。回来了以后，就是要我每天我要带小孩嘛，然后我还要给他们做饭吃。每天早上，那个时候我每天早上5点多钟，然后起来煮猪食喂猪哦，喂完猪以后我就做早饭，做完早饭以后就要去喊我公公婆他们起来吃饭。今天中午饭正正刚刚好，真的吗？姐们、阿姨们，现在几点钟啊？你们说我午饭吃的刚刚好，现在几点钟？你们等我去拿一下那个板凳。现在几点钟，姐们、阿姨们？你们说我的午饭刚刚好，从今以后不要再提前夫家长，记性吃苦记苦。好，姐姐，我知道了，我知道了。你女儿呢？我女儿在那边那个奶奶家里面，那奶奶帮我带着的。我女儿估计都睡午觉了。我不是湖南人，姐姐，我是贵州人，我是从贵州嫁过来的。我从贵州嫁过来的。小妹妹听你说那些，如果是真的，你气还没受够吗？反正离婚了，别理他们，也别给他们钱。好，姐姐，我知道了。这是肉吗？对，这个是鸡，姐姐，你煎好了鸡。骨头就不要吃了，没事，姐姐，这个骨头还可以嚼着吃的。我平时都没有鸡丝啊，平时都没有鸡丝啊，这骨头嚼碎了也可以吃的。你们看，这骨头嚼碎了也可以吃的，我平时都没得吃，以前在我公公婆婆的时候更没得吃啊。今天早上都没吃早饭，好饿。
我今天没去洗车，姐姐，我今天本来要去给别人洗车的。小孩的爷爷奶奶来了，爸妈、姐们、阿姨们，我今天要去给别人洗车，我就坐在这个地方吃面，吃面条嘛，准备煮了碗面，然后小孩的爷爷奶奶来了，就让我跟小孩的爸爸复合嘛，让我跟小孩的爸爸复合，然后我不同意，我不同意，然后小孩的爷爷就把我那个碗直接就是搞到这个地上。自己喂鸡就有的吃了，我喂了鸡，然后因为我不跟小孩的爸爸复合嘛，所以我婆婆用那个老鼠的那个，用老鼠的那个什么什么那个药，把我后面那些鸡都给弄没有了。就他把那个弄，把我那个弄没有了嘛。不理我，你的医药谁出的？我自己出的，姐姐，我自己出的。我十只鸡，我本来想着我那十只鸡，姐姐们、阿姨们，你们知道吗？我想的那十只鸡，我留来给你们的。一说起来我就特别生气，你们知道吗，姐姐们、阿姨们，如果说我是留来卖的，我还没有这么生气，因为我那十只鸡我是留给你们的，我想着给你们寄过去的，你们知道吗，所以我特别生气。我想着那几只鸡我留来给你们，他们怎么对你，你永远不记住他们怎么对你的。好，我会的，我会的，小鹅姐姐，我会的。找帽子叔叔。找了没有用，姐姐，我找了，因为小孩的爷爷奶奶他是不讲道理的人，离你婆家远一点，不要告诉他们你在哪。好，那你都这样子了，为什么不回你的娘家？姐姐们、阿姨们，我今天其实瞒着你们一件事，今天我没跟你们说的，姐姐们、阿姨们，你们知道吗？其实我很纠结，现在我妈妈今天早上给我打了电话，我在竹林里面干活的时候，8点多钟吧，我妈妈给我打了电话，她说如果说我打20000回去，我打20000回去就让我回家。我不知道是真的还是假的。我妈妈说让我打20000回去，她就让我回家。我现在不知道怎么办。亲妈妈，对，亲妈。他说我打20000回去，就让我回家住，住到过年。
不要打，不能打。好，那我听你们的节目，阿姨们。亲妈为什么这样子啊？其实我六岁之前，姐姐们阿姨们，我爸爸妈妈对我很好的。六岁之前其实我也是很幸福的，姐姐。六岁之前我爸爸妈妈对我特别好。那为什么后来对你不好了呢？是发生了什么事吗？因为一些事情吧。我夹个菜，我再跟你们说，姐们、阿姨们。你们等我一下，我夹个菜跟你们说。你们等我一下，姐们、阿姨们，我夹菜。后面是因为我弟弟生病了。我自己生病了，然后那时候家里条件也不好嘛，然后耽误了治疗，然后我自己就没在了。从那以后，我爸爸妈妈就觉得是因为我，然后我弟弟才没有的，因为我是个女孩子嘛，然后阴什么气太重了，把我弟弟给克没有了。说把我弟弟给克没有了。其实我一直都想不明白，真的是这样子的吗？姐姐们阿姨们，我爸妈经常说要是没有的那一个是我就好了。他说要是没有的那一个是我就好了。可能没有的是我，他们会开心吧，姐姐们阿姨们。所以从我六岁开始，我爸妈他们就特别讨厌我。他们说都是因为我把这个家搞成这样子。我那个时候才六岁啊，姐们阿姨们。我从六岁开始我就没有上桌吃过饭，都是等我爸爸妈妈、我哥哥他们吃完了以后，我才能够吃。每天早上五点钟，我妈妈就会喊我起来，喊我起来，就是
攒蔬菜喂猪。我个子长得很矮的，姐姐们阿姨们，你们知道为我为什么个子长得这么矮吗？我记得我从六七岁开始就要每天去背一大筐的那个猪菜，背一大筐的猪菜回来，然后要去，到了夏天嘛，玉米熟了要去掰玉米，然后背玉米。我记得那一年我七岁多背一大背篓的那个玉米，我背不起来，背不动，你们知道吗，姐姐们阿姨们。我爸爸他就那个玉米已经老了嘛，老了他就硬了嘛，他就拿那个玉米嘛，就是这样子我。打稻谷的时候，我就得去打稻谷，特别热天气，然后我去打稻谷，打完稻谷的话就要把稻谷背回家嘛。我背不动就得遭殃，所以你们看着我个子挺小的，但是我力气还是挺大的，就是因为从小练出来的，姐姐们阿姨们。我14岁，我爸爸就让我不要读书了，他说我读书没有用。我那个时候特别想读书，你们知道吧，姐妈，因为我特别渴望读书。我14岁，我爸就让我不要读书了。他说我一个女孩子读这么多的书没有用，说趁着，反正迟早都要嫁出去，反正迟早都是别人家的人嘛。他说读这么多的书没有用，叫我去打工。那个时候我就跟我爸爸说，我说我想读书。我说我想读书，我想读大学。然后我爸爸就骂我嘛，他说我一个女孩子读大学干什么，他说哪里有钱给我读大学。14岁就把我送上火车，就不管我了，买了一张去广东的火车票，把我送上火车就没有管我了。所以我说出来也不怕你们笑话我，姐们阿姨们，因为都已经过去了。我捡过垃圾吃，就翻垃圾桶嘛，捡别人吃剩的包子馒头，捡过垃圾吃我。然后我还睡过桥洞，渴了我就去喝河边的水，喝自来水。那时候我才14岁，姐们阿姨们，我去打工，别人都不要我，因为我太小了。14岁嘛，很多人都不要我。之前嘛，他们一直都不答应，就是他们都不同意让我回去的嘛。然后今天他们突然打电话给我嘛，说让我打20000回去，让我就买张票回家嘛。之前他们一直都不让我回去嘛，之前是我妈说要给我哥买个面包车嘛，叫我打20000回去，我说我没有嘛，后面叫我打10000，然后又到我打5000，再叫我打2000，我都没有打回去。然后今天突然跟我说让我凑20000嘛，我说我没有，他叫我去凑20000，凑了20000以后，他说打回去就让我买张票回家。
不给，不打回去。好，那我听你们的，姐姐们阿姨们，那我听你们的，不打回去。现在只有我跟我女儿两个人了，所以有一些姐姐阿姨经常说，我这个房子这么破了，我都还住在这里，肯定不是住在这里的。姐姐们阿姨们，可能在你们眼里这个房子很破很旧，对不对？这房子不像人住的，但是这个房子是现在我和我女儿遮风挡雨的地方，是我和我女儿的住所。现在我们就住在这里，因为这个房子是一个阿姨，是一个阿姨给我住的，是他们家的老房子，没人住了，然后给我住的。英子姐姐，我女儿在那边，现在放暑假，现在放暑假，回家更苦，别回，自己挣一点生活费养女儿。好，好。我想着我现在先住在这里，明年我带着我女儿去广东找份工作打工。你还有家人吗？嗯，有。我还有我娘家的话，还有我哥，还有我那些姑姑，还有我那些伯伯，还有叔叔都有。但是因为我嫁的不好嘛，穷嘛，所以人家也都不理我，因为我嫁的不好，穷，所以人家也不理我。我有姑姑，有叔叔，然后还有伯伯。我上面有一个伯伯，有一个姑姑，然后我爸爸是排第三个，然后我后面还有两个姑姑，一个叔叔。因为我条件不好嘛，所以别人都不理我。这就是我住的房子，一个阿姨他们家，这样子的。我是贵州台里的，姐姐们阿姨们，我不知道你们知不知道台里，我就是贵州台里的。不知道怎么回事，姐姐们阿姨们，这个地方疼，有点疼，有点吃不下。这地方有点疼，有点疼，有点吃不下。喝点水是不是？好，我喝点水。